其实会大学会念电影是懵懵懂懂的，就是上大学的，因为高中的时候不爱念书，所以看到说能够念电影当做一个大学学位，这个就那时候就觉得就是说这个太好了，就是你就是看电影是不是就可以毕业了这样子。到大二大三的时候才认真的开始觉得，就是说用影像来说故事这件事情是有趣的，尽量给别人看，然后就是去听别人的意见，然后慢慢的再去从这样的一个方向去修正，去寻找到自己最适合自己说故事的一个方式。我觉得是一个外界的一个肯定变得是很重要的。就是我在大三的那一年拍了一个短片，然后那个短片在金马奖那时候有入围最佳短片，然后我觉得那时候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业界的一个肯定，对我往后要继续走这条路是蛮大的一个转折点这样子。因为毕竟我觉得就是说拍片毕竟是一个集体的一个合作了，我的一个还蛮重要的一个工作是找对人合作，相对的我的工作其实是轻松很多的。你自己本身在说的这个故事你有没有一个观点，然后你在说的到底是什么，因为当你清楚你要走的方向的时候，当你的伙伴们提出别的意见，他给的意见不是往那个方向的时候，那你就势必的要很清楚的让他知道，就是说那个也很好，但是我们的方向是这样。因为其实创作没有好跟坏，没有对跟错， 就只有我们的一个直觉而已。那这个东西，所以别人给的意见不代表更不好，而只是代表可能不适合。就是其实现在已经进入了一个就是影像时代了，大家其实也都是用影像在做主要的思考这样子。你 iPhone 拿起来都可以拍片了这样子，你都可以拍记录下来影像，丢到你的电脑里面剪辑一下，灌个音乐，然后就一个东西就完成了。其实现在很多年轻人他们拍的东西都很厉害了，随便弄一弄看起来就超专业的。这么久就电影做完了这么久，终于有机会来到了北美，来到多伦多放映大荧幕这样子。星空北美的首映是在多伦多那个 Richmond Hill Center for Performing Arts， 3月16号的晚上7点。我非常非常的期待明天晚上的首映，然后也非常期待就是跟观众的一个会后的一个互动。如果你们喜欢这部电影，支持这部电影的话，也请多跟你们的朋友宣传这部电影来到了多伦多了，然后3月23号之后就可以在 AMC Theater 看到这部影片。在这里祝福蛋饼团一切的顺利，那只要你们记得说你们在做的事情都是重要的，那这一切都会没问题。